我们错了，今天我们给你演耿浩，什么他妈五叔奶奶，什么他妈巴甫洛夫，你个大傻逼，你把大哥都欺负成啥样了，脸都绿了，这他妈头呢？你等回去了啊，大哥不要泄气，你看我回头怎么收拾他。 你确实你得理解哈，确实谁也想不到这辈子能碰上个这么个事。大哥，走。你个高人生，因为一个愚蠢的人类发生意外来到这里，他错了吗？ 你们为什么要这么对他？错肯定是错了，不，那就都在这酒里边，行不行？ 大哥，你要说这错，我也得喝点酒。我狗眼看人低，永远不识泰山。大哥乐了。 乐了啊！大哥是乐了啊！来，大哥，这儿再给你买。啊，咱哥俩得这么碰，干啥呢？糊弄洋鬼子？你当时练大哥说是这么练的吗？往前！ 站站！这谁不？我说大哥就这么个玩意儿，啥都听你能咋的？这杯我要敬父母，我敬叔叔阿姨，祝他们啊在天上天天快乐，身体健康。来，你伸手。咱们不如来点实际的，过来，来点汤。这个，哥，这个是世界上最有魅力的东西。 我不知道你喜欢啥，你就拿钱去买点啥去。要是显得钱少了，你不是爱喝这酒吗？你放心，等你回你星球的时候，你下半辈子的酒，全给你供上。你是怎么聊着聊着还聊出个商机来呢？哥，你以后就负责在你们星球卖，我们俩就给你供货。那咱以后还用吃官饭吗？ 以后还真就指着那点退休金活着，对不对？来哥，大哥，这是钱，不能烧啊，哥。大哥，哎，大哥，哎，烧烧烧烧，明年我们也烧。大哥，哎，别甩我啊，大哥。 我怕高，大哥，我下来，大哥，我怕高，大哥，哎，别别别别别别。别别别